姨你好，我想要一份盒饭。哎妈呀，这么大雨还来了，姑娘，专门来吃你家的盒饭。也非常感谢。咱这盒饭12元一份，带一瓶水，甜的算是赠你的。好，我能先看一下吗？好的，这是肉丝的啊，五花肉和瘦肉。这盒饭都是叔做的还是您做的？我爱人他是外贸餐厅，他是厨师，一级厨师。还有一样，哎，带煎蛋。对，这是肉丝再加煎蛋。哇，这3个看着都好顶呀。喜欢吃肉，喜欢吃肉，对，是那个。好，这都是素的。行，那我就要五花肉。好嘞。扣在这里面是吗？对，这大米饭一点汤没有。好嘞，能看出来，看着就很香。好，有食欲是不是？对，送你一个小咸菜，还有1瓶矿泉水。好的，谢谢姨。还有大蒜，吃肉不就算香味少一半吗？这是。盒饭这个玩意儿就是，如果有点小咸菜配着，非常好吃。好嘞，姨，您这发型也太好看了吧，好有特色。真的吗？嗯，还是你有眼光啊。我这发型好好看呢。好的，生日快乐！哦天啊，叔您今天生日吗？谢谢。生日快乐！谢谢你。32年了。哇，姑娘啊，你这个完事儿了。好，谢谢凤仙姨，希望你下次光临。必须的。有荤有素，真的嘎嘎实惠。